在这边待了40年了，每天就想一些生意该怎么去创作。这种都不适合，这一块他都已经把它压缩了。老板，这铁丸怎么卖？师傅他就是这样不断的试，然后直到试出来为止。做一个拉门的声音，每一个东西都做出来声音都会不一样。我都有准备了，这张还是我儿子的。胡师傅在好莱坞也是1:1的 Foley artist。他就是一个 artist， 他不管那个东西是哪里来，他就是要那个声音。只是台湾没有产业，所以他们做了一辈子，很多人也不晓得。这件事儿太专业了，干这件事儿5、6年以后你干不了别的。没有学校可以培养，都是人带人，师傅带徒弟。一个世代的转变就这样过了。就是我讲的成就感，那种感觉是我喜欢的。电影给了我很多东西，陪着他成长一下 ，OK，NG，就是我收工的时候了。